这是资源回收哈。哎，对，那是资源回收的。用完这个呢？舅妈用完这个呢？乐乐要来煮菜是不是？啊，为什么看起来好像做坏事要出来开记者会的感觉？妈妈用完这个，下一步知道什么？哎，你还把椅子移开，等下姑姑坐下去。你够眼你，没有，他是要坐这个椅子。赶快拿去坐，我不要坐这个椅子。好了，就把它用起来。走开好不好？哎，你看，要坐这椅子，你为什么不要坐那个椅子？你不要坐那个椅子在这里用嘛。这个要让它有一点，这磨两面就太多了。对啊。啊，你要包被你吃了。用在这里让它滑下去啊。这个要慢一点，蛋要先。为什么这样？你来玩超多了。但是下面要有油，我只有奶油。对。那蛋可以放。蛋拿过来。那你就要手机。帮我拿一下蛋。早上你们里面很热了哦。再帮我拿。对，现在里面你头一点的夹。妈妈蛋在哪里？张开你的眼睛。这里。你是一个煮东西的人，你就要自己把东西准备好，并不是我准备给你。我可以直接打下去吗？不是啦，你还是要奶油啦，不然你的蛋不会好吃。你有蛋香味。那先看你抽。我不要抽了。火太大了，这样会变质。蛋打下来，快点。